哇，光听这几点就知道，日本现在面临非常大的压力，跟中国大陆的关系最近又因为高市早苗的这个话，这番言论呢，现在还没解决啊。不过你可以看到其他几项对于日本方面的确可以算是这个打蛇打在七寸上。那特别是包含如果说今天那个北京决定要做空日元的话，那对于日元来说进一步这个大幅贬值是指日可待。虽然说对其他人来说可能会觉得很开心，毕竟你到日本的这个购买力要更强，但日本人铁定会受不了。是高市早苗就是因为他这一番对北京的这样一个强硬的这样一个表态，让他在民调冲到非常的高，这也是事实。好，回到寰宇全世界，我们继续来看的是日本首相高市早苗，现在恐怕还要面对的更大的问题是内部的债务问题。日本经济真的要崩盘了吗？最近有这样的说法哈，因为华府智库传统基金会一位经济学者叫史东格，他就直接挑明的说，他说日本已经走到了债务终局。话说的这么大胆，不是没有原因的，因为你摊开数字来看，真的很惊人。日本政府总债务已经冲破了 GDP 的263%，超过美国，成为了全球第一的。那这代表呢，每收进3块钱的税金，就有1块钱要拿去付利息，而且还不含还本金。这个有在还房贷的朋友们就会非常有感哈，知道我们在说什么。赚进来的3块钱，1块钱要拿去只付利息，还不能还本金，很辛苦啊。好，10年期的这个国债殖利率啊，更是飙到了1.98%，创下40年的新高。所以这个经济学者史东格就直接警告说，只要升到2.5%，光是利息支出就会吃掉日本税收的60%。这个听起来很恐怖啊！更致命的是呢，这个最新一次的日本国债标售非常惨，创下1987年以来的最糟纪录哈。在这个时候呢，高市则是决定他还要继续的借贷，要再借18.3兆日元。哇，这个已经债台高筑了，还要再举债啊！这会不会压力大到破表啊？好，就是其实过去我看了一本书，叫做《现代货币理论》这个理论讲得很邪门，但是好像有点道理。就是说，为什么世界各国的政府会倾向用发债的方式来刺激经济？其实很重要的原因是，政府要还的钱跟你还房贷的概念是不一样的。基本上，它只需要发债还利息。那这些本金它会怎么样被摊还？随着时间的变化，这个会有通膨，通膨最后会打消掉它本金这个部分的价值。所以长期来讲，政府再举债基本上要垮的可能性不太高啦，但是我觉得这个日本的这个数值还是非常惊人。我253是怎么样一个概念 ？GDP， 美国的国债大概占 GDP 大概120%到142之间哦，那台湾只有占26%啊，就是你相比之下，这个日本举债的数值就过分的高，这是的确。那我必须说，这个举债过高可能会造成它的财政不健全，但是中举来讲，我觉得它不太会倒的原因，是因为日本仍然是现在全世界外汇存底第2高的国家，有1.36兆，这个排名世界第一是中国，那台湾排到第5，是大概将6000亿的这个美元，所以一个它是债权的国家，它去发债，其实我觉得本质上并不会拖垮这政府，不过不代表它的经济会复苏，因为它在撒钱的过程里面，看它有没有办法投到这个基础建设，或者是可以一些这个资本财，就是它可以再创造收益，比如说高科技产业的投资，让这些投资以后变成可以赚钱，那它就会慢慢打消它的债。但是如果它只是就是透过政府撒钱的方式去刺激消费这个层面的话，我觉得长期来讲，这个债会变成债留子孙。那马老师，这个因为我们常听到就是高市早苗其实他是安倍晋三的算是弟子了哈。是这个我们都知道安倍有3支箭嘛，这3支箭呢包括了积极的金融政策，也就是现在我们所提到的大量的宽松货币政策啊，就是 QE。其实这个跟美国之前很像啊，不过美国的 QE 确实也最后造成了一些灾难哈。那第2支箭就是灵活的财政政策，第3支就是呢构造改革的经济政策。所以现在从高市的铺排来看的话，他是不是已经在开始也是参考安倍他师父的路呢？我想这个日本的经济发展它会出现的问题，其实在过去的20年里面没有结构性的改变。比如说他们过去对于这个邮政的改革啊，它就受到很大保守势力的阻碍。所以我觉得从安倍到现在，整个日本的这个产经环境应该没有太大的转变，这是为什么他要继续做的原因。但是问题是以 QE 来讲，它必须要这个货币本身它还有一些价值，比如说它的利率是比较高一点，它才当它往下调的时候，它才会有挹注的效果。可是现在日本就零利率的状态，前几年还是负利率，对，所以其实 QE 在日本来讲，我觉得它能够收到的效果非常有限，因为它货币的价值
并没有像其他国家，它还存在着某一种程度的利息的概念。那所以它这样子去下调的时候，它没有办法让银行的资金更多的挹注到市场上，导致它的这个 QE 的效果应该没有办法像其他国家来的这么好。所以我觉得它虽然是信奉这个安倍的经济学，可能更往自由化路线走，可是第一个，内部的阻碍没有改变结构。那第二个，它以 QE 的这个货币效果来看的话，我觉得应该也非常的有限。对，而且现在当然这个对内来说呢，其实高市要处理的就是日本国内的经济问题啊，因为最终日本的民调还是要看这个经济做得好不好。好，但是孝瑋兄又怎么看？因为现在更惊人的一个数字哈，就除了债务问题啊，还有就是我们知道长期以来，日本是面临到人口持续的萎缩、劳动力不足，然后呢物价又上涨，使得民众呢倍感压力。这个最新的核心 CPI 已经连续50个月呈现负增长，那么实质薪资啊连续10个月负成长，日元对美元大幅跳水到157的低点哈。但在这个时候呢，你说雪上加霜，因为呢跟中国大陆的关系最近又因为高市早苗的这番言论呢，现在还没解决啊。所以有几个数据，包括中国大陆的旅客订房量暴跌57%。那如果这个观光抵制的措施继续延长呢，一般现在预料损失恐怕会达到1.2兆日元。现在中国大陆是日本第2大的出口市场，也贡献了日本 GDP 至少5%。所以如果这场持久战继续打下去的话，对日本是有利还是很不利呢？还有市场现在更预期的是，中国大陆可能会做空日元。哇，你光听这几点就知道日本现在面临非常大的压力。但我要问孝瑋兄，您怎么看？因为现在大家都在讨论一件事情，高市早苗到底会不会软下来？看得出来他现在有在缓和了。可是最近我也跟一些朋友聊天啊，他说不行，这个千万不能软哈，一再软的话，高市恐怕就得提早下台都有可能。怎么看？哦，的确啊，就是因为其实。说起来很微妙，就是中国大陆的这些观光客以及他们那些观光收入，的确对日本的市场帮助很大。但是其实大陆的观光客，大家也知道，在世界各地并不是全然都很受到欢迎的。也就是说，他们虽然有钱，然后他们也很有购买力，但是因为他们本身出来的这个人口的这个，就是他们的人的这个素质会让被观光的地方，其实对他们不见得就是说真的很喜欢，让他们觉得说让大陆的观光客来觉得是件好事。也就是说，如果说今天因为这个没钱的跟穷，以及给我一个干净清净的生活，其实可能很多被观光的地方反而是选择后者，这也是一个很现实的问题。不过你可以看到其他几项对于日本方面的确是非常的这个可以算是这个打在七寸上。那特别是包含就是说今天美国那个北京决定要做空日元的话，那对于日元来说进一步这个大幅贬值是指日可待。虽然说对其他人来说可能会觉得很开心，毕竟你到日本的这个购买力要更强，但日本本地的人却铁定会受不了。但是你看高市早苗就是因为他这一番对北京的这样一个强硬的这样一个表态，让他在民调冲到非常的高，这也是事实哎。就是说，今天其实也就是高市这么做日本人大家愿意挺那个勒着裤带，然后这个过比较苦的生活，然后来挺你这个时候如果说今天你高市就因此然后说对那个北京方面，然后开始用这个有点像是这个寻求这个和解，或是甚至这个拉下脸来道歉的话，我个人认为高市也做不下去。而且对于一个国家的首相来讲，我之前在国会里面所做的这样一个答询，其实某种程度来说，代表他本身这个政权本身的一个 credit 一个信用，也就是说，我不能今天说 A， 我明天说 B 啊，我完全同意一件事情，就是高市他那一次在这个内阁就是在那个国会中答询的这样一个方式，的确不是很这个很老练的方式，毕竟他也是个政治新手嘛。当然，但是在国际这个政治上，你不会有什么新手老手，不会有这种所谓的这个蜜月期跟磨合空间的。他既然已经说了，所以我觉得他未来能够做的就是如何能够在其他的方向向北京方面释出更大的善意，以求得北京的谅解。但是他对于已经说出的话，他绝对不会妥协跟让步。但是他可能你看他后面就包含就是说那个依照这个旧金山合约日本对台湾的领土已经没有任何智慧的这个余地了等等，这其实都是对北京方面的一系列的这个让步。那我个人认为他未来还会继续朝着如何能够找出跟让北京方面接受的方式，继续能够和缓北京方面情绪，但是他绝对不会说出他已经说出的话。对，高市本人你可以看到他最近都不是他本人，但是都是他旁边的不管是怎么样想办法搬一个台阶，让他想办法下来。但是呢，中国大陆就是不买账就是告诉大家说，这个就是在敷衍。
你要么就是本人亲自对于你所提出的那番言论，你必须表态才行。可是高适到目前为止，本人是没有任何表态。所以我先问一下 Ross，你觉得？因为刚刚志伟也对不起，孝伟也觉得说高适不会软的，你觉得呢？我觉得已经开始一点晚了。那最后，尤其是跟川普通电话之后，他说法有稍微改变了。虽然7月7号国会的说法不能直接完全收回，这个也是不可能，因为太丢脸。但中方的态度就是告诉你说，你的态度就是敷衍啊。当然，中国在第一时间不会说好，你说你尊重1972的联合声明，那我们就 OK 没事，这个也是不可能。所以中国的动作会维持一阵子，但是搞事招标会不会维持？就是国内这个 popularity， 就是声望会不会继续上升？我也是觉得很难。因为你觉得很难，真的很难。好，顺着你这个话哈，因为你刚刚讲的声望，就是他现在当然会看他的国内民调哈，那现在民调都是超过70%，最新的民调都是超过70%。不过呢，大家也常常拿高市早苗跟之前的这个民调最高的，史上有史以来就是最高的民调，就是小泉纯一郎，就是现在小泉进次郎的父亲。小泉纯一郎是比高市还要高啊，之前是80几%啊，最高到87%，但是他的支持率不到1年就从87.1%掉到了4%，就是49%。好，那现在川普呢？当然，我最新看的民调是大概40%左右，哈，大概在上下。自己川普也是为了这个物价啦、关税啊，这个支持度一直狂掉哈。美国的经济一旦出事的话，当然就直接反映在选民的支持度上。所以我要问的是，现在看高市，当然超过70%的民调，可是民意如流水，它是随时会变的。你觉得那个关键，他要怎么样 hold 住这样的一个高民调？当然最关键是国内经济，是经济，对，就是最大的考量，而且要面对的问题不是国家安全，其实首先要面对经济方面的问题。但是另外也要看中国的做法。我刚说中国一些动作，不管是附近的军事演习，或者抵制中国日本的货品，或鼓励中国人不要赴日本玩旅游等等，这个都会继续做一阵子。但是中国会不会，比如说发言人或在网络官方会不会一直用这个 personal 的是针对个人的批评？如果继续有的话，这个会对高市早苗的声望会有帮助了。但是如果中国的做法是好，我们继续抵制日本产品，呼吁大家不要去日本玩，但是没有包含直接弄那种很直接的方式来批评高市早苗，那很有可能高市早苗的这个声望会开始下滑了，因为经济真的是会出现。而且国内经济其实它联动的是跟海外的，它是。但是我的意思是说，只要中国是特别针对个人做这个批评，那日本人这是可以理解，他们会团结，都会支持他们的。会团结，但是你刚才提到了嘛，会一阵子嘛，所以我觉得关键点会不会是在那个时间，到底能够撑多久它的蜜月期？所以我说这个要看中国的做法。如果中国继续针对个人批评，那还是会对不管经济怎么样，还是对高市早苗会有帮助。但是如果中国没有继续用这种 personal 针对个人的方式来批评他，但是经济问题还存在，那他的声望会开始下滑了。对，所以现在关键点就在于说，因为刚才孝伟特别提到说，这个观光，我在想的就是观光，对中国大陆的民众不去日本了，那这个观光的缺口谁来补？如果没人补，没有国家的观光客能够来补，就算有台湾政治人物不是会说台湾人都会帮忙吗？那是笑话了哈。是笑话。我误会了。这个是一大批台湾人都会去那边玩。这个是量补不了量的问题，那是量的问题。补不上。你要有诚意，但是你也要量才行哈。所以我最后想问的是说，那你觉得这件事情要怎么收尾？最后，应该是没有一个方法，我们可以说只要你做这个，只要你说那个，就会收尾，这是不可能。这个是一个 time 时间的问题，可能会慢慢缓和，但是会持续一阵，的确。好，回到节目继续来看这个中日之间，因为高市早苗的一番言论现在这个余波荡漾，关系非常的紧绷，但确实在最近这一段时间，尤其在这个礼拜看到
日方有些许希望把这个局势缓和下来的迹象。特别针对香港最近发生的不幸大火这一场灾难啊，这个宏福院的恶火造成了严重的死伤。高市早苗在第一时间也发文哀悼。那本来呢想透过这样的方式来缓和一下气氛啊，但显然这样的关怀跟慰问并没有发挥什么实质效果。因为呢，在中日关系以为可以降温的时候呢，包括大陆的民间跟官方都有同步加码的动作，像是官方呢就劝阻民众尽量到日本去旅游。另外，中国大陆飞东京的航线啊减班了1到2成，明年3月以前呢会全面削减班次。还有就是牛肉水产出口的磋商停摆，高盛也警告会拖累日本经济增长，损失90亿美元的观光财。还有野村综合研究院也预测，日本的 GDP 将会因此下降0.29%。而且日本的经济内伤确实啊，最近真的很不乐观。消费者物价指数呢 ，CPI 已经连续50个月上涨啊，使得他们的民众生活压力爆表。那中方呢，也选在这个时候，我们想说是一个 perfect timing 吗？是一个最佳的时机吗？因为最近也看到在汇率方面，人民币是升值，而且是创下历年算是一个高点。日元呢，则是大幅的贬值哈。那中国反制日本啊，从民生各个层面来出招。现在所引发的这个言论风暴哈，那所以大家想问的是说2点，第一个，中方还有哪些经济牌？刚才已经讲了这么多的工具啊，但是中方说工具箱里面还有很多，那日方撑得住吗？马老师，好，我觉得这个应该这么讲，就是说日本现在的经济确实不好哦，因为 IMF 预估它明年的经济成长率大概1%左右，但是问题是它通膨是3%，换句话说，你扣掉通膨，它的经济成长率实际上是负成长，也就是说它的经济状态确实不好。那能不能承受得住中方的这个施压，我觉得是另外一个议题，就是说它的 GDP 的这个总规模大概是5兆美元，然后这一次中方铺天盖地的这所有的制裁，包含观光客或竞买这个水产品，或者是在贸易上面的这个很多的制裁，好，加起来大概会影响他们的这个 GDP 的成长到0.3%嘛，那这个当然是会痛，但是它本质上我认为就是如果就是双方就决定硬干上了，那其实坦白说，日本也就忍一忍，还是会过去。主要的原因在于高市在这一波的这个冲突之后，他的民调高达72%，这是读卖新闻做出来的吼。那之前这个京都这边的媒体也做出了一个民调，是在这件事件之后，高市的这个支持率增加5.5%。那也就是说，你从民调上看起来，高市现在这个强硬态度，并没有受到日本民众大多数的唾弃。老师，我想问哈。民调高，这民调我们都知道，其实民意如流水嘛，就是现在很高，但是呢，可能到时候下来了怎么办？现在的高民调算可以说是高市早苗的底气吗？我觉得其实不能算他底气，因为他在自民党其实本来就是不是多数的状态下，高市上来执政。那对高市来讲，他才上任不到1个月，最重要的事情是把自己的这个声望或支持度拉起来，所以他最在乎应该是内政啊。那所以这一次的这个中日之间的冲突，无意间让他发现他的内政是往上走。所以我觉得他要妥协的可能性暂时不是这么高，因为他看起来就是需要这个民意的支持，然后加上整个日本社会，因为日本在战后已经做一个不正常国家做了80年，就他背一个原罪，对日本的民众来讲，一个世代过去，他觉得我们还要背多久？他们难道自己的自卫权都不能自己使用吗？我觉得那是一种往右派的心情。对，所以整个日本的社会的确是在往右走的，这个现象看得到，然后刚好搭上这次高市的这个谈话，所以我觉得它某种程度反映出，不见得是完全是抗中，可是它可能反映出日本人民想要成为正常国家的一种愿望。但现在中方牌还没出完，他还没有出到黑桃 A 啊。我说他的牌还有很多，你觉得他还有哪些经济牌可以打？其实因为日本对中国大陆的市场依赖非常的高，它的这个出口20%是销往中国大陆，也就是说。中国大陆假设用关税或者是非关税障碍，让你这20%往下掉，你的 GDP 增长会非常痛，会比它现在这些手段都还来得大。那再来就是大家有讨论到稀土啊，稀土等于是所有高科技需要的原料。那我觉得这个因为中国大陆是最大的生产者，其实它有权把这个东西 close 掉。那我觉得这个也会对日本经济造成很大的负担。那我觉得这2张恐怕是未来日本
中国大陆不排除会使用的牌。对，因为中国大陆其实不只是最大的工厂，也是最大的市场之一哈。所以我们接下来就从市场面来看啊，分析人士就指出呢，像日本的汽车啦、家电、体育用品啊这些产业都高度的依赖中国大陆的市场。像一个品牌，这个也是台湾民众熟悉的，叫无印良品，就是 MUJI 哈。它的母公司良品计划，今年到8月为止啊，在中国大陆的营收就高达了1398亿日元，比前年还要成长大约2成，占东亚事业的60%以上啊，也是公司整体营收的2成左右。那当然我们知道日本品牌过去是靠形象吃饭，就是大家会觉得 Made in Japan 嘛，就是日本制造的哈，所以就是靠品牌。可是现在很多都是 Made in China 了哈。那所以呢，现在反而形象就是你是日系品牌呢，你反而变成了负资产。还有一点呢更可怕，就是呢中国大陆的本土也有跟无印良品类似的品牌，还有自创品牌，叫做什么呢？叫做名创优品。所以呢，万一现在是在假设，万一中国大陆的消费者开始抵制，我不买日本的 MUJI， 我买中国大陆的名创优品哈，就会让日系品牌在中国大陆的市场大大受到生存危机的威胁。所以何老师，现在你看到一方面这个日系品牌也感觉到有非常强烈的危机感啊，当然这个企业当然想影响政府不一定那么容易，怎么办？当然，日本的这个企业哈，在中国大陆的布局非常的深了哈。这个也没有这个，就是因为就是说中美的这样的一个这个科技战，然后就让这个中国跟日本的经济关系脱钩。事实上，在过去这个从川普第1任期经历拜登到现在。日本现在留在中国大陆的这些商社为什么不走啊？就是他们是照顾到这个中国大陆内需的。换句话说，就是说他们这些商社基本上是不能离开他的消费者。那中国它现在就是说，它没有像上一次那个钓鱼台国有化哈，钓鱼台国有化的时候，他们有弄那个反日的这个风潮，对不对？在街上看到那个本田汽车，看到丰田汽车，他会打砸，对不对？对啊，然后有那个这个日本料理店啊，就关门不敢做生意。他们当然现在中国大陆这或许他们对于所谓的这种民族主义，他们的一种使用会比较小心哈，因为这个是一刀两刃，有时候这个你弄得不好的话，因为现在大陆这个他年轻人的就业状况事实上也不是很好，他们很怕就万一这个东西操作过头哈，这有时候会造成这个自己的这样的一种内部的一个不稳。但是中国大陆事实上他这次这蛮聪明的哈，这第一个就是他这个把观光客这个停掉，但他不可能全停啊。我们如果说是上一次的一个数字的话，就是钓鱼台国有化哈，大概受影响25%了。但这个25%也会产生像刚刚这个马老师他所讲的那样，大概差不多0.3%。这野村证券这个他几次所公布的 GDP 的影响的数字，那有观众讲说这0.3%那很小嘛，对不对？不要赚那个钱就好啦，对不对？那个现在日本观光过剩。看人家这个挑水哈都不会累啊，就是说日本基本上它的一个经济成长是微成长，它通常就是说1%点几的这样的一种成长，那你再扣掉0.3%，它所占的那个 share 是很大的一块哈。就像刚刚讲说 GDP 马上变负。对啊，那所以就是说这个当然会对这个日本的内需。造成一个冲击。那日本的经济，事实上日本的经济跟我们台湾不一样，我们台湾是靠外贸。那日本基本上推升经济成长是靠内需，它内需大概占它整个经济大概60%哈，所以内需这一块，当然中国大陆哈，它用这样的一个策略是有效。那另外就是说，像这次像 Uniqlo 说或者是无印良品哈，他担心的倒也不是说中国大陆观光客不到日本去，他不会去无印良品的这个他新宿旗舰店去买哈。当然那个有影响，你看那个他股票市场哈，就是说那个比方讲像3月对不对？还有这个像这些都有影响，这个做这种观光客生意的这些。股票都下跌了哈，但是事实上日本在中国也有很多的，我们去上海也有 Uniqlo 啊，对不对？然后这个就是说日本他很怕，就是说中国会不会这个发起一个不买运动，就是说这个挂着日本品牌的这些东西我就不买，而且重点是刚刚是有替代性的商品啊，对啊，替代品牌啊，对啊，然后这个或许是日商这个他们感觉到这忧虑的哈，那所以就是说这个他们希望这样的一个这种就是说中日因为这个台湾有事的这个发言哈，然后能够赶快降温，而且我们刚刚讲的高民调哈。
那个高市早苗事实上一上来民调之后拉到70%啊，他这个月只是讲说他保温了，他没有像岸田文雄这么不堪一击哈。岸田文雄的话是每个月降哈，那这个的最后就下台哈。但是就是说，你看之前的这个很多的首相上台都70%，但是不见得做得很久。我要举的就是菅义伟。菅义伟首相上台的时候，几乎跟高市早苗一样的，但是他只有做1年，而且就是说，你是不是可以持续的靠这样的一种就是说台湾有事这样的一个名气可用去撑住你的高，做不到，因为这件事情事实上慢慢的会淡下来，新闻会淡下来，还有日本老百姓最在意的还是经济跟社会福利，那这个才是决定高市可以走，但是从经济数据来看的话，确实不容高市的这种那么乐观，他那么乐观，因为现在的日本经济真的很困难，所以我们可以说高市早苗现在还在他上任之后的蜜月期哈，所以这个民调很高，名气可用。可是 Russ 专家也分析中国大陆现在对外已经进入到了精准经济制裁的这种格局跟成熟的模式不再是说全面封锁，而是精准打击对方的关键弱点，就像是美中在互相竞争，这个互相精准掐住对方什么大豆啦、稀土啦所以呢，美国呢被掐住，那使得川普呢也不得不考虑让步那现在呢，在日本这边呢，执政联盟内部也传出内讧的这个消息，说维新会要扬言出走，那高市的政治地位正在受到挑战，而且在这个时候呢，看到了前首相石破茂他说，日本经济高度依赖中国大陆的食品、稀土还有医药品，他也抨击这个高市处理外交问题不能够只是过一时的嘴瘾。白话文就是说，不能只打嘴炮了这个你解决不了问题那接下来还是必须回到问题去现实的解决。所以我要问的是说，所以日本也知道，也许大豆、也许稀土不是他们的软肋，可是它的软肋，刚刚我们也提到了，民生消费用品、电子用品，还有什么呢？各式各样的日本产品都依赖中国大陆市场，不管是在日本制造，出口到中国，或者在中国大陆经营工厂，或像无印良品在中国大陆经营连锁店的，不管是哪一个行业这个经济来往是非常密切，所以高市早苗7月7号在国会发表言论的时候。那我们早知道，企业大佬会非常非常不满意，因为他们知道后果是什么。像刚刚柯老师有提到，就是那次钓鱼台国有化的后果，对，所以企业界都是非常非常怕，不管是观光业或其他的业者都是非常怕同样的事件会再次发生。而且我刚才想到一个流行文化。当然，而且这几天已经有很多例子，就是艺人的在大陆的活动，日本艺人的活动被取消，甚至好像有一个还在演讲的时候，对，突然被中断了，对，就是还没被就是说还没结束的时候，先表态了，对，突然被中断了，所以当然日本业者是非常担心会有经济的后果，所以那个时候一大堆人在网络说，我们不需要中国市场我们可以欢迎台湾人取代都是废话，大家都知道了。不光是那个量体，你就可以想象这个冲击有多大。所以最后简单请教一下何老师，你觉得高市会因为这样的庞大的压力，在最后，因为现在看起来有点缓下来了他是要用这种 soft landing。对，软着陆来处理后续的争议嘛？事实上，这高市在这个他的我刚刚讲的那个党首会谈之后就野田佳彦真的很照顾这个小学妹他就讲说他虽然没有撤回可是他刚刚这样讲实质上已经撤回了。他希望用这样子，就是说给北京抛讯这毕竟立宪民主党跟北京的关系还是比高市早苗要好很多那但是就是说，现在这高市事实上，我觉得就是说，它短时间如果它的经济数据这个不回正的话，事实上就是说它的这种今年第3季
日本的经济数字还是往下走的哈，但这个可以，那他压力就来了。这个账当然算在石破茂，就很像这美国的这个川普怪拜登，这个他们还可以怪前任，对不对？就是说这个前面的Sleepy Joe这造成的嘛。可是如果是第4季到明年第1季还是继续往下的话，你还可以怪石破吗？对不对？这个就是你自己造成的。还有现在日本的这种就业也恶化了，就是说他们刚刚才公布的10月10月已经是高市早苗，它已经上来了，对不对？它的这个就是说求人倍率就是说一个日本人要找工作有几个工作在等哈，它这求人倍率这个也变成负的了。对，所以这表示就是说整个日本的一个这个内需的这样的一个这个市场已经在出现了这种水温的这种变化。所以高市他也很聪明啊，他希望借由香港的这样的一个这个就是说大火哈来放下神庭，但是目前好像中国并不太领情哈。不过他已经比那个我们的赖总统要聪明哈，这赖总统好像没有对香港讲任何话。有贴文哦，有贴文，对，但是因为还有副总统也有连吴钊燮国安会秘书长也有贴英文的。不管是不是从政治上面的一些这个考量，香港的大火确实让人觉得非常的遗憾哈。那刚刚这个何老师综合大家所说的分析呢，其实现在就看高市早苗什么时候会到他的压力临界点。今天一开始的头条重点呢，是要持续看现在火药味越来越浓厚的中日关系了。那正当全世界都在聚焦这一次中国总理李强还有日本首相高市早苗他们在 G20 上面会不会有一些破冰的互动呢？那结果是这两个人连最基本的礼貌互动都没有。来，我们请导播来带一个画面来看到这一次很明显呢，对比之前高市他是开心迎接川普总统，两人又是挽手下楼梯啦，又是有说有笑。这一次他跟李强呢可以说是零互动、零接触、零眼神交流。那么日本媒体还形容高市早苗是这个经历了一场非常令人尴尬的一个灾难性的外交那他本人是重申，不管现在跟中国的关系怎么样，那他希望日本的立场是没有改变的，希望跟中国建立有建设性且稳定的双边关系毕竟这几年非常流行去日本旅游嘛，那中国老百姓的这些观光才赚起来，不香吗？但是呢，现在双方关系闹僵了，可能中国游客都不去了。日本的经济也传出了3大的崩盘警讯包括了 GDP 6个季度以来是首次的萎缩，还有通膨已经是连续43个月突破了这个日本央行的警戒线，物价狂飙啦，薪水不涨啦，还有这个日本的汇率已经低迷许久了，都让日本很多的朋友非常的痛苦，非常的难受。那当然还有债务的问题等等，种种内部隐忧都没有解决。那么现在又来一个中日的外交矛盾那高市鲜明的立场我们都知道，但到底为何他要在这个节骨眼上感觉不惜跟中国硬碰硬呢？我们先请教杨老师。其实日本现在整体上看起来经济层面大家的感受真的是越来越严峻10月1号开始很多的物价都在调高，可是生活上基本上这几年都感觉上没什么太大的变化。那因为观光以及服务业的这个提升呢，使得街头上观光的这些景点其实是很热闹了许多。我觉得接下来这个影响会是长期的，也就是基本上日中关系、中日关系都难以止跌。关键一方面，高市现在人气很旺，好几个民调从65%、69%到最近的读卖新闻出来72%。那当然，读卖新闻它有一点机构效应因为它是比较保守的报纸。可是你问到对于经济、对于各个层面的这个表现，高市的政策的满意度如何？目前我觉得都还是停留在蜜月期。可是对于就是中日关系的这个看法，大概是在读卖新闻是56%、25%这个跟共同社做的48%、44%就有差别。那当然就是赞成跟反对。特别他在国会讲的话，以及中日的这个互动的关系，所以以现在看起来，我觉得他在民粹跟支持率上，他其实是有恃无恐。他觉得他现在已经跟过去日本曾经最辉煌的小泉内阁时代的这个民望一样高，因此他不需要去改变任何的这政策。那另外一方面呢，当然他代表的是这30年来，他1993年从政进入政坛。到现在为止，他站在的是比较保守右翼的立场，也一直都没有改变。其实
他所参加的谈话会以及相关的这些团体，对于修宪、安保3法、集体自卫权、美日安保，甚至安倍后来提出来的台湾有事、日本有事，都做过一些讨论，而这有它的一个整体的关联性，在法律上，在政策上，在日本要如何成为一个正常军事大国的这种战略论述上，所以我觉得高市讲出来的话不是他突然的，是他一直有这么坚信，也许那是在质询当中，他自然的就讲出他坚信的话。他讲出来当然就不可能收回去了。一方面，这个民意高啊，民意高3个原因啊。第一个，他抓住了美国，他抓住了川普，是，日本人觉得这个是做的正确。第二个，右翼的媒体跟一些网络的右翼不断的在支持他，在捧他，所以大家其实反对他的声音并不是很明显的出来。虽然都有一些这个过去的首相啊，还有一些政治人物，还有一些学者有讲话。第3个当然也就是他发钱嘛。经济上这就没什么问题了，拿钱就开心，对不对？那不像我们这个普发1万，搞了半天，搞这个终于才出来。那出来之后，民进党的立法委员在那边这个表态，好像说他们的功劳。那他不是，他主动就发2万啊，对不对？所以呢，这个就大概是川普也现在看到他这个效果不错，可能接下来要发个2000块美金哈。所以现在政府这种搞民粹，然后呢剧场比较极端的民族主义式的，几乎大概都是这个样子。所以你说他什么底气？这是在民调、右翼以及在他的就是整个这个跟美国的关系上，他这个底气啊，还目前看起来还有一段时间。我个人认为啊，中日关系其实这个恶化很难止跌，大概在高市的任内大概不容易有太大的变化。是，好，说到日本的这个问题哦。这几年日本的利率有多低迷，大家都很清楚，每天都是甜价，所以也吸引了包括大中华地区的游客，甚至全世界的游客，这几年都疯狂的去日本旅游、购物、去消费。但现在，中国大陆不鼓励大家去玩喽，减少观光团，减少你的航班，邮轮要改道，香港还取消了一些学生的活动等等，让日本的观光产业呢，顿时是失去了一个最大宗且稳定的海外消费群体那也就是中国游客。而且这只是中方我先不买你东西，不去你家玩的轻微反制了。要知道他们对付美国的这个大绝招，我的稀土、我的原物料出口管制限制，这些都还没有对你日本拿出来用，那你就已经先感受到经济上的压力了。那俗话说，少赚钱啊，比赔钱更痛苦感觉现在日本就有一点这样的感觉，所以他们在 COVID-19 之后，积极的盖了非常多的新的饭店，非常多的这些观光的相关设施，就是为了迎来全世界旅客嘛。那现在中国游客不来了，那这些设施跟企业当然也会受到一些营运上的压力。那舰长认为这波抵制潮会不会造成一些倒闭的后果？一定会的因为我们之前所看到的，也就是有关于水产品的部分，可是那个只跟这个单一的一个业种，而且呢，那只有单一很小的一个范围，可是现在已经扩大到整个方方面面了如果我们来看说，有关于水产品的话，在2022年跟2024年的时候，我们来看2022年其实还占了将近快要1/4，是。可是到了2024年，因为福岛排放核污水的部分，我们就看到几乎已经快要小到不予列计了，快已经消失了。那这是最大的差别的部分。那现在大概本来是说开放的，到11月已经开放了，可是现在又回到以前，是不是又要回到这个几乎快要不予列计？这是很重要的一个部分但是其实中国、美国、日本跟中国大陆，他们2国其实是非常重要的贸易伙伴来，我们来看这张也就是有关于日本出口的最大宗的第2国，其实就是中国大陆。对，而且它占的比率是到了17.6%。那如果说有关于进口的部分，中国大陆是第1名，最大的。那也就是它占的是22.55%。那我们刚刚提到了这么多的一个例如说，无论是游览车，无论是饭店，或者是餐饮业这些部分，其实都是比较容易进入的一个产业那现在如果说中国大陆全面抵制的话，那其实它的这个产值看起来可能影响的层面并不高，可是影响的人数就会很多，非常广。对，那如果影响的人数多，也就是开始动摇了
自民党的未来的那个长期执政的一个体制啊。那而且最大的问题是啊，中国大陆的观光客不去日本的话，谁能够做个替代？哪一个国家能做替代？而且我们刚刚已经举了那个业种这么多啊，我们要注意一件事，就是一日之所需，百公司为备。我们只讲到了有关于游览车的部分，游览车的后面呢，它的油料的部分，还有它的保养的部分，所以各方方面面全部都会受到影响。另外还有药妆的部分，真的。所以我们看到这么多，现在只是开始，其实中国大陆只是敲打一下而已，真正的狠招还没出手。真的，我每次去表参道或是银座，真的是手上提的精品袋的呢，基本上都是说中文的游客了。好，我们再来看到。说出去的话就跟泼出去的水一样，很难收回来。所以高市这一次台湾有事论呢，就让日本的资深评论员这个田崎史郎他就说，如果高市撤回他的发言的话，那就意味着这个高市政权已经终结了。但另一方面，日本的经济学者田代秀敏则警告，如果高市要这样子坚持自己的立场不回头，那将一起陪葬的可能是日本的全盘经济啊。那前首相石破茂也开炮，认为台湾有事论，这是日本很多政治人物都曾经讨论过的东西，但是你不能公开放到公开台面上场合来讲。好，所以面对眼下这个日本面临着政治跟经济的两难抉择，高市他现在是要坚持自己的论述、自己的立场跟政权，不惜让日本的经济一起陪葬下去，还是说悬崖勒马来认个错，向中国求和？哎，大家还是回来玩吧，多吃多买，钱照赚，酒照喝，大家还是好朋友。蔡委员，你认为怎么样才是一个最佳的解？我判断是既不会化解，也不会有经济赔偿，更没有低头求和。这是一个中日双方最关键的战略利益的较劲，也是高市早苗讲的不是一个话，他只是把一个日本的核心的政治状态，像冰山一样浮出水面而已。所以刚才杨教授我特别提到，他有70%的民意支持。我为什么要退？你要知道，在这种西方式的选举政治底下，我有民意，我就有选票。那其他的，如果政治压力、经济压力，甚至军事压力，没有办法使我的民意退潮，那我宁可选民意救民意。你说他民粹也好，你说他一时也好，等到退了再说。但我个人的观察，这一波日本的右倾的风气并不是从高市早苗开始，而已经吹了很久了。就以2021年来讲，日本自卫队已经规划在台海周边从事军事活动。解放军知不知道？知道。从2023年啊，当时的台湾的军队、美国的军队跟日本的军队已经做联合指挥作战的兵推。这什么意思？就是大家都在准备。那中国大陆知不知道？当然知道。也就是说，只是把一个本来大家都不想掀开的锅盖，高市早苗可能是不小心的，可能是刻意的，可能想要做一个压力测试，这样丢出来，端上台桌了，端上台桌。所以中日之间的核心利益已经进入一个浅水区，还没到深水区，相互给的压力测试。这个压力测试会不会使得日本的经济崩盘？我认为不会。因为日本的经济并不是建筑在观光业上面，所以观光业也许产生很多失业啦，产生很多退潮啦，表参道啊或者等等啊，会很多购物人潮会衰退。但是这不是日本经济的主轴，日本经济害怕的是它的汽车卖不到美国去，这个还比较实际一点。所以整体来讲，他在接受日本经济的测试，一样的道理，中国大陆也在经历一个跟日本脱钩锻炼的经济测试所以双方面的压力测试已经开始了。再来政治上了，中国大陆一连串的行动，不管是在国际法上，在国内行动上面，在这个所谓方方面面的军事准备方面，中国大陆也在给日本压力测试，相对的也给自己压力测试。但是不管如何，高市早苗作为一个选举的政治人物，一定是以保住自己的政权为优先。日本经济以后再说，日本政治以后再说，外交更不是问题，这个不会是政治有考虑的重点。所以他现在因为他的民调已经高涨到了一个非常高，以及不太可能再高的阶段，前所未有的高度。他为什么现象呢？他当然不会逢高杀出嘛，所以他现在就装乖，
装无辜、装没事，然后看你中国大陆怎么办。而中国大陆自己也要负起相当的责任，就是他把日本右派的起来没特别的注意。是为什么没特别注意呢？我来举3个例子就好。2024年9月25号，日本自卫队的驱逐舰叫萨扎纳米通过台湾海峡第一次，解放军没吭声。2025年2月4号，日本驱逐舰 Akizuki 通过台湾海峡，中国大陆装作没看到。今年2025年6月12号，日本驱逐舰 Takanami 也通过台湾海峡。那日本的驱逐舰通过台湾海峡，跟其他国的政治有没有不同？你现在就看出不同了。所以中国急着要去引用联合国宪章里面的所谓敌国条款。对，为什么？亡羊补牢。所以前段时间轻忽了日本右派势力的崛起，是纵容日本的军舰可以打着这个自由航行的口号通过台湾海峡。这本身没有把它解读成右派势力对中国的挑衅，以及对台海战争的准备，而把它解释成跟美军、跟其他舰队一样，那就一个很大的失误。所以中国大陆也要面对自己的压力测试。未来如果有日本军舰再通过台湾海峡，你是不是还是一如既往？